网校法语课堂。好，各位同学，我们今天呢继续来讲一讲关于 voyager 的主题。上一节课呢，我们主要通过2个问题来认识了一些本课当中的词汇内容。第一个问题 Quel type de voyage préférez-vous？ 你们比较倾向于选择哪一种旅行的方式呢？ Les types de voyage。 那我们有几种方式可以选择呢？ Voyager en groupe, voyager avec des amis ou voyager seul。 第二个问题呢 Quel type de transport choisissez-vous？ 你们会选择哪一种出行的方式呢？我们也介绍了好多种不同的出行方式，有 voyager en voiture, en train, en avion, en bateau, en métro, à pied, à vélo, à moto。 学习了非常多种出行的交通方式，那这些词汇呢，也是我们通过本课的学习需要掌握的。那说到交通方式，我们之前所讲到的用一个介词加上交通方式的形式呢，一般是在句子当中做方式状语来使用。那么关于交通方式前面的介词使用，我们只要记住一般都是用介词 on， 但是有3种比较简陋的方式，我们是用介词 à pied, à moto, à vélo， 只要记住这2点就可以了。好，那今天呢，让我们继续看下面的一个问题。Vous choisissez voyager dans quel pays？ 你们想要去哪一个国家旅行呢？那我们可以怎么回答呢？比如有的同学想去法国玩 Je voudrais faire un voyage en France。 这一点呢，我们以前已经提到过了。在阴性的国家名词前呢，我们也会用介词 on， 并且省略定冠词 la。 En France, en Chine, en Italie。 那如果是阳性的国家呢，注意我们要分2种情况来看待。首先，如果这个国家的名字是以辅音打头的，比如 Le Mexique 墨西哥， Le Japon 日本，那我们在表达去这个国家的时候呢，就要用介词 à。 那 à 和它所带的冠词 le 是需要进行缩合的，缩合成 ou。 Je voudrais voyager au Mexique, au Japon, au Canada, etc. 这是阳性国名前的第一种情况。那如果这个阳性的国名是以元音打头的呢？比如我们有Espagne, Allemagne, Iran 等等，它们都是以元音打头的阳性国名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同样也选择 on， 并且会有一个连诵，所以我们可以这样表达 Je voudrais faire un voyage en Espagne, en Allemagne, en Iran。 好，在掌握好这2种方式之后，我们要表达去某个国家，大多数的情况呢就都能掌握了。不过注意一点，我们法语当中其实还有一些国家，他们的名字是复数的形式，这一点非常的有意思。那有哪一些国家是复数形式的呢？我们有 Les États-Unis, United States 美国， Les Philippines 菲律宾，还有 Les Pays-Bas 荷兰。我们都知道荷兰有一个别称叫做低地之国， pays 在这里指地区，那 bas 呢就是一个形容词，低的，所以 les Pays-Bas 就是低地之国的一个直译了。 les Pays-Bas 这几个呢都是比较常见的复数国名。那如果我们要表达去这一些国家呢，我们同样也是用介词 à 来引出，那 à 和 les 也要缩合成 ou， 所以是 aux États-Unis, aux Philippines, aux Pays-Bas。 还是非常简单的吧。所以今天我们要学习到的第一个语法点的知识，就是国家名词前的介词使用方式。我们只要分清楚这样的几种情况，并且记清一些常用的国家名词它们的词形、词性，那么以后在表达的时候呢，就不会有问题了。一起来做个小练习吧。
好，掌握好了各个国家前面所使用的介词之后呢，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对去各个国家旅行的情况进行一些对比了。La comparaison， 这是我们今天需要掌握的第2个语法知识点了。那我们如果要对比，是去这里好还是去那里好？最现实也是大家首先会考虑的问题，就是 le prix， 价钱了。le prix， 那么价钱的贵和便宜怎样来表达呢？我们如果要说一个东西很贵，那会用到一个形容词 cher， 表示这个东西非常的昂贵，价格很高。cher， 我们注意一下它的阴性形式也是比较特殊的，发音同样是 cher， 但是在词形上会比较的特殊。我们一起看一下它阴性形式的拼写。那 cher 这个词呢，不仅可以表示一个东西价格昂贵，它也可以指这个人对我来说非常的珍贵昂贵，所以呢，它同时也是亲爱的这样的一个意思。所以我们可能会经常在一些信件啊、邮件上面看到开头写的是 cher ami， 我亲爱的朋友啊 cher ami， 这就是 cher 这样的一个形容词。那今天呢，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形容词来对比一下去各个国家旅游的一些情况。那我们可以看课件上的这一张价目表，去各个国家和地区旅行的价目呢写在了上面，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来进行对比。比如我们可以说 Le prix du voyage au Maroc est de 500 euros。 去摩洛哥的旅行呢要花500欧，500 euros。 所以我们在这里也可以学到100用法语怎么说呢？ 100， 所以200就是200， 300 300 400 400， 500呢自然就是500了。那同样的 5的 k 在这里也是不发音的。 500 euros。 Le prix du voyage au Maroc est de 500 euros。 有的同学呢可能觉得奇怪了，为什么在 est 的后面有一个 de 呢？ Le prix est de 500 euros。 这里呢我们注意一点，在法语当中，如果一个表达单位量级的数词做了句子的表语，那这个时候呢要在它的前面加上一个 de。 如果同学们对于这句话不太理解的话呢，也可以这样记。我们经常说的价钱是多少 Le prix est， 或者房租是多少 Le loyer est， 或者呢一个人的身高是多少，身高在法语当中叫做 taille， Sa taille est 什么什么， La température 温度 est 多少多少。这个后面做表语的数字呢都是表示一个量级的具体数值是多少，那在它的前面呢就要加上一个 de， 表示 un prix de 500 euros， 500欧的价格， un loyer de 600 euros， 600欧的租金， une taille de 2 mètres， 2米高的身高，还有 une température de 5 degrés， 5度的温度等等。这几个呢是我们生活当中比较常用的，我们可以记一下。所以它们分别可以怎么表达呢？ Le prix est de 500 euros， Le loyer est de 600 euros， La taille est de 2 mètres， La température est de 5 degrés。 我们记住，在这种情况下，数字如果跟在 être 的后面做表语呢，是要在前面加上一个 de 的。Alors, le prix du voyage au Maroc est de 500 euros。 那么我们对比一下 Le voyage en Italie est moins cher。 去意大利呢更加的便宜一些。那它这里应该指的是从法国出发去到世界各地的一个价钱，因为去意大利标的价格呢是350 euros， 350欧350 euros， 所以 le voyage en Italie est moins cher， 它呢更便宜一些。这里的 moins 就相当于英语里的 less， 它表示的是更加低一级的比较。当然我们也可以把这句话补充完整，
le voyage en Italie est moins cher que le voyage au Maroc. 用 que 来引出比较的第二个部分。A est moins cher que B. Le voyage en Italie est moins cher que le voyage au Maroc. 那我们再来看一个 le voyage au Mexique. 去墨西哥的旅行呢 Le prix est de 600 euros. 要花700欧。所以我们可以说 le voyage au Mexique est plus cher que le voyage au Maroc. 它比去摩洛哥呢要更贵一些。Être plus cher que quelque chose. 所以在形容词前面加上 plus， 它就表示更高一级的比较。plus cher 更贵。A est plus cher que B. A 比 B 更贵一些。那如果价钱一样呢？比如 le prix du voyage en Russie， 去俄罗斯的这个价钱呢，也是300 euros， 也是500欧。那么我们就可以说 le voyage en Russie est aussi cher que le voyage au Maroc. Être aussi cher 和它一样的贵，这是一个相等的比较。因此呢，通过今天的这一些比较呢，我们就可以看出来，法语当中形容词的比较级其实还是非常简单的。我们可以直接在形容词前面加上 plus、aussi、ou moins 来表达更高级的、相等的或者更低级的比较。那比较的第二个成分呢，可以用 que 来引出。那我们所做的比较呢，也可以不仅仅局限于价钱，在这些国家当中还有很多可以比较的东西，比如 l'Australie 澳大利亚 l'Australie est un grand pays 这是一个很大的国家，对吗？ La France est plus, aussi ou moins grande que l'Australie 这里大家可以做一个选择，法国和澳大利亚比是更大、一样大还是没有那么大呢？答案应该是 moins. La France est moins grande que l'Australie. 这里要注意一点，我们的这个形容词呢，是要跟着比较的第一成分，也就是句子最前面的这个主语来进行系数变化的。所以呢，这里的 grand 就是跟着 la France 来做阴阳性的变化。La France est moins grande que l'Australie. L'Australie est plus grande que la France. 一起来做个小练习吧。好，我们刚才一起学习了法语当中形容词比较级的一些知识，大家只要记住 plus、aussi、moins 这3个副词，基本上呢比较级就没有问题了。不过呢，我们还是有这样的一些词，它们比较的特殊。那今天就给大家介绍一个常用的比较级比较特殊的形容词，它就是 bon。bon 指的是好的、不错的。它的比较级有什么特殊的地方呢？我们可以做一个简单的比较，这里有4家旅馆 hôtel 旅馆，我们就偷个小懒，命名为 hôtel A、hôtel B、hôtel C et hôtel D。 那我可以说 hôtel A est très bon， 这是一家非常不错的酒店。 hôtel A est très bon。 那Hôtel B 呢，没有它好。Hôtel B est moins bon qu'Hôtel A。
注意 hôtel 是哑音 h 打头的，所以它和 g 也是要省音的。Hôtel B est moins bon qu'hôtel A。那 hôtel C 呢，它和 A 一样的好。Hôtel C est aussi bon qu'hôtel A。到目前为止好像还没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对吗？那问题就出在 hôtel D 的身上了，它比 A 旅馆还要好。大家看一下这个句子怎么表达。Hôtel D est meilleur qu'hôtel A。这里出现了一个刚才都没有看到过的词，对吗？这就是 bon 这个形容词它特殊的地方了。它的更高级的比较呢，我们不能说 plus bon， 而应该说 meilleur。Hôtel D est meilleur qu'hôtel A。这一点大家记住了吗？那我们可以再举一个例子，比如一些爱吃的同学，他会说 La baguette est bonne。 法棍呢，味道确实不错。注意 baguette 是阴性的，所以是 bonne。 La baguette est bonne, mais le croissant est meilleur。 但是呢，我觉得还是可颂羊角面包更加的好吃。 Le croissant est meilleur。 当然了 chacun son goût， 每个人都有他自己的一个口味，所以呢，我们在表达这种比较主观的句子的时候，最好加上一个 d'après moi， 在我看来。 D'après moi, le croissant est meilleur que la baguette。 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补充的一个比较级，有一些特殊的形容词 bon。 那要注意的一点呢，是它的更高一级的比较就是 meilleur。 很多同学在使用的时候呢，记住了 meilleur， 但是忘记了去掉 plus， 所以就出现了 plus meilleur 这样的表述。那这就是一个句意的重复啦，所以是错误的表述方式。bon 的更高级的比较就是 meilleur。 C'est tout pour aujourd'hui。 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我们下一节课再见。